大家好，欢迎来到老张的频道。在我们的传统观念里呢，过去的时间已经过去了，未来的时间还没有发生，我们只是活在现在这一秒。可是呢，有一位叫柯基列夫的科学家，他认为时间是有方向、有流速甚至是有密度的，就像一条河流，通过一种特殊的装置呢，人们是可以弯曲时间、空间和维度的。根据这个理论呢，就有人发明了一个装置，叫柯基列夫镜。镜就是镜子的镜，但是这个装置呢，不是一个镜子，这是一个铝板制的螺旋形状的装置。今天呢，我们就聊一下这个柯基列夫镜。先说一下柯基列夫这个人。1936年呢，在他28岁的时候呢，他就在苏联的大清洗运动中被捕。他当时呢是这个天体物理学家和天文学家。当时他在天文台工作。随后呢，他就被押到了西伯利亚的古拉格集中营，度过了长达10年的囚禁生涯。在这个集中营里呢，没有什么天文望远镜也没有纸和笔，甚至呢人与人之间也没什么交流。换做普通人呢，可能早就精神崩溃了。但是这位柯基列夫呢，却在脑海中做起了宇宙推演。他思考一个物理学的终极问题：恒星源源不断的燃烧，时间长达几十亿年，它们的能量到底从哪儿来的？当时主流科学界呢，刚开始提出核聚变反应理论，但是呢，在与世隔绝的集中营里柯基列夫并不知道外界已经发现了核能原理。柯基列夫就是通过纯数学计算得出了一个惊人的结论：仅靠核聚变呢，根本无法支撑恒星内部如此巨大的能量输出，它的内部温度不够。恒星内部肯定存在一个不为人知的外部能量泵。那么这个不断为全宇宙输出能量的母体到底是什么呢？柯基列夫提出了一个颠覆现代物理学的疯狂答案，就是时间本身。1946年出狱以后，柯基列夫重新回到了科研领域。他在火星金星的光谱测量中做出了很大的贡献。随后呢，他开始在实验室里用极其严苛的物理实验来证明他在监狱里的脑海风暴。根据爱因斯坦的相对论呢，时间是第4维度，是一个被动的度量坐标。但是呢，柯基列夫提出了一个理论，就是时间根本不是抽象的，它是一个真实存在的活生生的实体能量。人们可以把宇宙想象成一片无边无际的海洋，而时间呢，就是这片海洋中的海水和洋流。柯基列夫认为宇宙中发生的一切事情都会改变这股洋流的密度。比如当一颗恒星在剧烈的燃烧，或者在实验室里呢把一块冰融化，甚至我们倒了一杯热水，看着它慢慢变凉。这些不可逆的、无法倒流的物理过程都会像往水里扔了一块石头一样，让周围的时间洋流产生剧烈的波动。他把这套理论呢叫做因果力学。在他的这个逻辑里就是时间是有方向、有流速，而且有密度。就像呢一条永不停息的河流，这条河流呢裹挟着人类不断从当下流向未来。由于河流的这个流动性，人类想要逆流而上显然是很困难的。然而呢，这条河流不会因我们的离去而消失，那么未来的河流呢也不会因为我们尚未抵达而不复存在。这条河承载着过去、现在和未来，这三者呢实则是同时存在的。因为逆流回溯的难度非常大，所以呢，人们可以尝试
转头观察所谓的过去和未来。那么要看到过去和看到未来呢，具体是如何实现的？他提出的解决方案是利用能够改变光线传播路径的特殊装置啊，这就是科基列夫提出的理论和研究。现在我们听到这样的话呢，还是感到很神奇和不可思议的啊。科基列夫本人呢，并没有亲自参与这个特殊的装置实验，因为他在1983年就离开了人世。他留下的这套时间可以被反射和聚焦的硬核理论呢，在1990年代被俄罗斯科学界的宇宙主义学者继承了这位叫卡兹纳切耶夫的人继承了他的这个假说。他将这个理论呢和方案设计发扬光大，制造出了这个特殊的装置，就是这个引发神秘学和超自然现象传闻的科基列夫镜。在那个90年代新西伯利亚的一个秘密的实验室里，卡兹纳切耶夫的科研团队呢，用科基列夫镜做了实验。这个东西呢，它其实没有任何的电子元件，也没有插电，在外观上呢，就是一整块厚度大约2毫米，表面刮得像镜子一样光滑的铝合金板。实验人员呢，把这块铝板卷成了一个 1.5 圈的螺旋状的大圆筒我们就简称它叫铝筒。它呢，看起来就像一个巨大的金属蜗牛壳，刚好够一个人坐进去。实验人员呢，把这个铝筒放在了一个与外界隔绝的地下室里。为什么一定要用这个抛光的铝板呢？因为这些科研团队的人呢，认为这种特制的铝就像一面防辐射盾，能把地球上无处不在的各种杂乱的能量、时间流动通通的挡在外面。这就意味着一个人如果坐到这个铝筒的中心，就进入了一个绝对独立、被物理隔离出来的时空孤岛。然后呢，实验人员找了一批勇敢的志愿者，坐进了这个铝筒，开始进行实验。在实验室呢，他们还使用了各种的检测仪器。当志愿者坐进去的时候就发生了一连串无法解释的怪事。首先呢，是人的生理结构和时间感知彻底乱套了。很多志愿者一坐进去呢，就感觉周围极度安静，甚至呢，连自己的心跳声都变得像打鼓一样的响。更诡异的是呢，他们的时间感知坏了。在几组实验里志愿者都觉得自己明明才做了5分钟，结果出来以后呢，外面的人告诉他，你已经在里面待了整整5个小时。就好像这个铝筒把筒内的时间流速给放慢或者压缩了。还有的志愿者经历了这个个体的意识游离出身体之外的体验。他们报告说呢，在铝筒中他们感知到了不属于地球的生命存在，或者看到了神秘的高大的白色人形发光实体在观察他们。然后呢，是爆发的这个惊人的超能力现象。在1990年12月那些实验人员做了一场很轰动的远距离的思想传输实验。他们让一位实验员坐在这个铝筒里，在脑海呢拼命想象一组特定的几何图案。而在几千公里外呢，远在北极圈的冰天雪地里另一批志愿者坐在另一个相同的铝筒里，手里呢拿着纸和笔。在完全没有任何无线电通讯的情况下呢，北极圈的志愿者竟然在同一个时间准确的把新西伯利亚那些志愿者脑海里的图案呢给画出来了。更离奇的是根据这些档案的记录北极圈的人接收到这些画面的时间甚至比
新西伯利亚那边那个志愿者开始响的时间还提前了那么几毫秒。这个在当年啊引起了很大的轰动。就是说呀，这个特殊的装置科基列夫镜啊，不只能传输思维啊，还能让信息跑到时间的前面去。除了感知时间的错乱呢，据说呢，在实验室周围的现实世界啊，也开始产生了异动。在实验期间呢，实验室上空啊，莫名其妙的会出现一些奇特的光晕和类似极光的现象。有几台高精度的计算机呢，由于内部的电子时钟元件错乱啊，就卡死了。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科基列夫镜的这个装置到底是怎么影响这个时间的呢？首先呢，就是科研人员相信呢，铝板这种材料啊，通过特定比例的弯曲处理，它就能够反射并聚焦放大自身的能量。这些俄罗斯的研究者认为呢，人类所在的空间中啊，还存在着一种特殊的空间。这种空间呢，是肉眼无法观察，肢体也无法触及的，只有大脑散发的意识啊，在特定的条件下才能感知到它。这个神秘的空间内啊，存在完整的信息能量流。这个人类的意识啊，进入以后呢，可吸收这些能量信息。那么进入这个空间的方法呢，就是通过反射。这里需要强调的是呢，意识呢，若无法实现折射呢，便无法进入这个神秘的空间。因为如果意识啊，如同时间一般流动，便意味着只能向前而无法回溯。因此呢，需要将意识折射使其处于静止或者倒退的状态，这样才可以进入这个时间长河观察信息，就是观察过去的事情和未来的事情。那么主流科学界是怎么看待科基列夫镜的呢？可以说是不认可和不接受这套理论和这个科基列夫镜。有神经科学家认为呢，这很可能只是一种感觉剥夺效应。想象一下，当一个人长时间待在一个封闭的安静的空间里也没有外界的任何的刺激，那么这个大脑就会因为缺少信息输入，开始自己制造信息。人在这种状态下呢，脑电波会逐渐进入这个类似深度冥想甚至半梦半醒的状态。他们很容易产生逼真的幻觉、空间的错觉，还有这个时间的扭曲感。也就是说志愿者感觉自己穿越了时空但实际上呢，可能只是他的大脑进入了一种特殊的意识状态。这就只是一个心理实验另外呢，在科学界有一条铁律，一个实验别人也必须能够做出来，才能证明它的真实性。这个叫双盲测试。可是呢，科基列夫镜那些最惊人的结果，比如遥感成功，还有意识的这个远距离交流等等都只是来自俄罗斯少数的那几个科研人员。那么世界各地的其他的主流的实验室呢，也尝试进行复制，但是都没有得到相同的结果。因为没有这个严格的双盲测试呢，所以呢，这个科基列夫镜的实验呢，就不能被证实是真的。而且呢，这个实验人员也知道结果，那么受试的志愿者呢，也抱着强烈的期待，这就很容易出现心理暗示换句话说，就是人们看到的到底是真实的现象呢，还是自己大脑创造出来的体验呢？这个就没有人能证明。然后呢，就是科基列夫镜的这个理论基础，主流的物理学界呢是根本不认可的就是所谓的因果力学、时间能量流。它听起来很高深，但是现代物理学认为呢，这些理论呢并没有可靠的实验依据。而那些铝板，按照现代电磁学呢，它最多只能反射普通的电磁波，
不可能弯曲时空也不可能让人的意识穿越时间。还有呢，在当时的90年代呢，俄罗斯的科学院专门进行了这个调查，他们成立了一个委员会进行调查，实施科基列夫镜实验的这些机构，他们最终给的结论呢也是非常的直接，这个实验没有任何可靠的证据支持，这个属于伪科学。随后呢，相关的项目也失去了国家科研经费，完全退出了主流科学的研究，这些实验的结果的资料呢都被封存了。无论真相如何呢，科基列夫镜都给人们留下了一个很有意思的思考方向，就是人类的意识是不是真的可以通过某种方式和宇宙中的代码或者信息相连呢？好的呢，关于这个科基列夫镜呢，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谢谢观看，下次再见。